大家好，我是子丽。喜欢养花的朋友经常发现室内有一种像果蝇一样的令人讨厌的黑色小飞虫，挥之不去。今天我和大家谈一下如何从防、控、治三个方面一起下手，彻底根除这种小黑飞。希望大家在看完这个视频之后，不再有小黑飞引起的烦恼。小黑飞的英文叫 fungus gnats， 它们喜欢在潮湿的土壤里产卵繁殖，所以要根治就要从土壤下手。首先说一下防止小黑飞的五个要点。一、隔离观察。室外种在花盆里的植物搬入室内时，先在临时的地方隔离观察一段时间。买来的植物还有朋友送的，最好也一样对待。如果发现有问题，要及时处理，以免感染其他植物。二、选择好土。搬入室内的植物如果想换盆的话，尽量使用好的花盆土，避免使用花园土、有机肥，或者把香蕉皮什么的厨余往土表堆放。因为虫卵特别喜欢有机质，春天在室内育苗的时候也避免用有机土。夏天种在地里的植物想收回室内过冬的，尽量用剪枝的方法代替带土挖。比如我喜欢的彩叶草，每年入冬前都会剪一些枝回来，洗干净插花瓶里，或者直接扦插到干净的花盆里。我觉得 Miracle-Gro Moisture Control 的 Potting Mix 不错，土壤主要成分是 Perlite、 Sphagnum Peat Moss， 我在种植茄子的花盆里也是用这种土。从养肉肉的 Potting Mix 的成分看，和普通的花盆土差不多，只是加了一些沙土。这个 Cactus and Succulent Soil Mix 含有四种介质： Academia、 Pine Bark、 Superdite、Pumice， 我非常喜欢，颗粒大小合适，有点小贵，使用的时候和其他 potting mix 混合着用，最后在上面再铺上一层，效果也不错。这里用到了我今天要讲的第三个防虫要点，铺覆盖物。在上面铺一层覆盖物，可以让小飞虫找不到地方产卵。铺沙子和小石子是不少人推荐的方法，在商店里有卖，也可以自己收集。我不推荐铺沙子，因为沙子容易被水冲掉。铺一些小碎石，既方便又美观，浇水也随意。大一点的花盆，用陶粒 clay pebbles， 或者干的 Spanish moss 铺在上面，轻便美观，装饰效果好。四、避免过分浇水，要见干见湿。从底部浇水可以保持土表干燥。五、可以在周围种一些驱虫的植物，比如天竺葵、驱蚊草。下面说一下检测和控制的方法。买来的 Yellow Sticky Trap 使用很方便，用黄色粘纸可以粘住飞虫，减少成虫数量。也可以了解哪些花盆的虫害比较严重，需要重点处理。最后说重点，如果小黑飞已经在你家里安营扎寨了，那么如何根治呢？网上提到的处理方法有不少，主要包括有益线虫 Beneficial Nematodes、 硅藻土 Diatomaceous Earth、印度苦动油 Neem Oil、 双氧水 Hydrogen Peroxide、 灭蚊剂 Mosquito Dunks or Bits。 考虑了各种因素，加上自己的实验比较结果，结合花友们的反馈，我推荐后面三种方法。一、 Neem Oil。 喜欢种菜的朋友可能都会有这种有机杀虫剂，如果你经常使用，建议买浓缩的，
自己配置可以用很久。Neem Oil 有一种气味，如果不喜欢闻，就拿到室外去喷。二，双氧水。如果你的土壤里同时有发霉和小黑飞的问题，可以用稀释的双氧水处理一下。大概一份3%的双氧水，加1到4份水，看你的病虫害严重程度。喷涂表或者浸泡花盆。三， mosquito dunks or bits， 用杀蚊子的方法杀小黑飞，是一个老外同事推荐给我的，说这是杀小黑飞最有效的方法，有效成分是 BTI， 对土壤和植株无害，可以放心使用。我尝试了一些试用方法，觉得做成灭蚊茶的方法最快最干净， mosquito dunks 和 bits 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因为正好有一些剩下的 mosquito dunks， 我就用这个来示范一下。用丝袜装上一些灭蚊剂，用量大概是1 dunk 4 tablespoons， 用1加仑的水，用温水浸泡半小时左右，让里面的有效成分融入水中，然后用这个浸泡液来浇花。我用这个方法处理后，很少发现有新的飞虫了。如果发现还有少数没有被消灭干净的，那么下次浇水的时候再用同样的方法处理一下。好了，关于消灭小黑飞的方法我就介绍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和我一样看到效果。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欢迎订阅，这样可以方便您看到我的更多分享。感谢您的收看，再见。